烟台山，这是烟台最著名的景点，上去转一下。在烟台山里面环境非常好，那边有个教堂，还有美国大使馆、丹麦大使馆，好几个大使馆呢。这是西方列强侵略我们的见证啊。在山顶上有一个灯塔，洁白的灯塔，高是49.5米，上面这个灯可以照射30海里的距离啊，非常亮。每人10块钱，里面还有电梯呢，坐电梯上去。哎呀，这里面还挺大，周围一圈是展览室，中间是电梯，这里也有楼梯可以走上去。这灯塔是49.5米，11层，差不多一层就是3米多啊。电梯到了，哇塞，哇，到底了，看看这视野太开阔了，一望无际的大海呀，这边就可以看到烟台的全景。果然是站得高看得远啊，往下看一下，害不害怕呀，将近50米的高度。那边是港口啊，停了很多船，转一圈看看这四周围有什么呀。海上面雾气非常大，这里有一个防波堤、防海浪的嘛。那边有很多小船啊，看看烟台市区的景色，那个应该是最高楼吧，那楼顶上还有个长长的天线。在海边全都是高楼大厦，第一海水浴场、第二海水浴场，那边是月亮湾，那边是渔人码头。这灯塔上的风好大呀，吹得很厉害。烟台也是著名的旅游度假胜地。给大家讲一下烟台这个城市名字的由来，跟下面这个烽火台有关的。烟台离日本很近，在明朝的时候，有那些日本的倭寇、日本的浪人，他们就经常驾着船来这边，就是打劫呀、骚扰这边，所以我们就建了这个烽火台。只要有日本倭寇来，白天的时候我们就点烟，晚上的时候就点火，起一个警示作用。后来把这个点烟的烽火台改名叫烟台，这就是这个名字的由来啊。当时沿着海岸线建了很多烽火台的，现在只保留下这一座了，而且也作为旅游参观来用了，失去它原有的那个功能了。大家来烟台旅游的话，建议先来灯塔这里转一下，这里风景真的是太棒了。在灯塔上面先俯瞰一下烟台的全景，对这个城市有一个整体的印象。